秋天天气干燥，每到这个季节，我家都会用很多梨做好吃的，一家老小都能用到。今天花了10元买了9个大砀山梨。现在正是砀山梨上市的季节，这个季节的梨水分多汁水甜，做出来口感纯正，效果好。先削掉外皮，再改刀切成片，中间的核也不要浪费，可以啃着吃，再切成细丝。切完再补上几刀，这样可以更好的出汁。然后倒入大盆中备用。再准备1块黄姜，先切成片，再改刀切成细丝，切好放盘中备用。再准备10几个红枣，剪开枣肉去核，因为红枣核比较热性，平时煲汤做粥也要去掉。再准备2个罗汉果，用石头把它砸开。没有罗汉果，用胖大海代替也可以，都是清咽利喉的。先放盘中备用。再准备1包这种川贝粉。所有食材都备好了，把所有食材都倒入锅中。姜丝、红枣、罗汉果开大火熬，随着锅里温度不断升高，一会时间里的水分就都熬出来了。下面我们转中小火继续熬，把所有食材都熬至软烂发红，像这样就熬到差不多了。关火把它放凉。准备1个漏勺铺上滤网，把放凉的梨倒入滤网中，挤出梨汁。剩下的梨渣就不要了，挤出的梨汁再倒入锅中，开火倒入准备好的川贝粉。这个川贝粉也很容易买到，搅拌化开继续煮。随着水分蒸发，颜色越来越深，汤汁也越来越粘稠。最后锅里不断冒密集小泡泡，颜色也变成了枣红色。用铲子提起，拉丝不断，这就是熬好了。冷凉倒入无水无油可以密封的瓶子里保存。这么多的梨就熬出这么一小瓶秋梨膏，真的是浓缩的就是精华。吃的时候舀1勺，用温开水冲服。家里有老人孩子的可以做一些，平时偶尔喝一次，非常管用。喜欢记得收藏备用。谢谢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